怎么？嫁给我这么丢脸啊？我才不愿意被人叫做小三呢。走吧。做戏当然要做全了。这就是我悲催的婚礼。万万没想到，我居然会嫁给这么一个腹黑男。哎，故事还要。活动最终解释权归苏氏里仁集团所有。这什么呀？你好，是苏甲安是吗？啊，您的快递。哦。嗨，好，谢谢。小姨妈来了吗？我得去接她一下。亲爱的，你说，你要我怎么补偿你？回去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我等等再给你打电话。嗯啊！我说江少凯，你怎么还是这么老套啊？这招，百试百灵啊！哎，不说这个了，你爸这次真的是有够狠的。他在咱们文学网砸了一大笔的广告费，把你的小说砸停更了。你说他哪次不狠？我给自媒体写稿子，他就把人家公众号给收了；我给剧组当编剧，他就投资剧组，把人家编剧给赶走。你说有这样的老爹吗？我说，你都逃了那么多年了，迟早还是要灭队的。我就是只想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难道有错吗？那你这次回去好好跟你爸聊聊。嗯，走。最近，陶然市著名企业家陆博言可谓是风头正盛。短短几年时间，投资了多家新兴企业，大获成功，还凭借冷酷的外形，在网络上赢得了大批粉丝，素有“国民老公”之称。不仅如此，他旗下的陆氏传媒最早签约的明星韩若曦，也在他的加持下跻身一线明星的行列。两人在事业上默契扶持，据传，两人早已情投意合。陆总，陶然文学网的社长已经约好了，我们的资金还没到位，你是想先签订意向协议吗？果然没白跟我这么久。陆总，
苏氏丽人在跟文学网做活动是吧？嗯，今天刚刚上的一个回馈读者的活动，据说效果还不错。爸，你可真行啊，用这招把我给逼回来。我不逼你行吗？你心里还有我这个爸爸吗？哎呀，爸，我是真的不想继承你的内衣公司。你上大学的时候就开始写小说，这是又辛苦又不赚钱，这都几年了，你说你写的那些小说有用吗？这不是用金钱可以衡量的，文字是有温度的，每个人都有孤独的时候，它可以温暖每一个孤独的人。哎呀，挺高尚啊。大冬天的不穿衣服读小说能温暖吗？我看不如穿个内衣滚。可是我能从写作当中感受到快乐呀，终有一天我会将这份快乐传递给我的读者，这是我的梦想。梦想能当饭吃吗？你看看你现在瘦的就像这根筷子似的，小时候爸给你养的白白胖胖的多好啊。爸，那你也不能威胁文学网停更了我的小说呀。这叫赞助。爸，你让文学网把我的小说恢复了吧，让读者看到多不好啊。就你那几个读者能养活你吗？整天宅在家里写小说，小说也没火，对象没找到，头发没少掉，这次回来就别走了，把那个继承的事办一下。爸，女婿会有的，小说也会火的，你再多等个两年。你想都别想，你大学毕业的时候我们两个白纸黑字是立下字据的。那咱们今天就立下字据，三年为期，三年之内我将带着火遍大江南北的作品和帅女婿荣归故里，否则我就回家继承家业。好，那我就等你三年。你怎么还留着呀？哎，我是那么好忽悠的吗？闺女啊，现在是法治社会，这妇女之间的协议他也得有证据的。当初不是闹着玩的吗？您干嘛要当真嘛？别跟我岔开话题啊，现在距离三年之约还剩36小时。我是真的不想继承你的内衣公司，更不可能放弃我的小说。再说了，我早就有男朋友了，我们正打算结婚来着。那好啊，爸也不是不讲理，你给我找一个让我满意的女婿这才行，否则的话时间一到协议生效，到时候股份转到你的名下，你想不继承那都不好使。36个小时，我上哪儿？倒计时开始。爸。